急进中兵这个棋局的变化，在我们实战当中非常常见。我们今天继续为大家讲解第5局，大家也可以跟着一起看一看，在你的实战当中是否会出现相应的棋局呢？黑方上马，红方上马，我们快速走到棋局的分界点。进车前来压制，黑方上马，红方进兵。走到这里之后呢，黑方选择炮8平9，形成一个平炮对车的局面。红方平车避让，黑方退炮，目的将来从7路线进行反击。此时红方冲兵，他的意图就是要打通中路。黑方平炮打车，红方平车避让，士4进5，补后中路。那么走到这里之后呢，红方再次发起中路进攻。接下来黑方几个走法可以说比较多，主要就是进卒这个变化非常的复杂。我们继续围绕着这个变化，继续为大家讲解第3个套路变化。现在红方如果说平车吃卒的话，这个变化显然不太合适。上一局我们讲了，红方比较稳妥的就是上马，目的依然是进炮打掉中卒。当然在这里黑方卒5进1，马3进5，这2个变化都不太妥当。它比较好的走法就是象3进5。新来的棋友或者说大家有疑问的话，可以结合前面几个视频的内容一起观看一下。那么走到这里之后呢，红方直接进炮打掉，实行一个先手一炮正5子。接下来就进入精彩的棋局界面了。感觉这里飞象既补后中路，黑方同时有车1平4这一个走法。实际上这个走法的话，黑方不注意的话，很容易落入红方的先手陷阱。我们稍作演示，你平车，这里红方有一招炮8平4。那么好了，进车进炮鞭打2怪，可以说黑方在这里稍微有点吃亏。即便是你现在进车过来抓马的话，我们也稍作演示。那这里可以上马先守住，你现在进炮打的话，比如说进炮打，那好了，这里反打着车，反而黑方在这里会吃一点小亏。这个棋局变化显然是红方非常的占优。但是在这个局面之下，黑方有一个比较好的走法，就是进车。车8进5这一步棋可以说非常的有反击的力度。因为车1平4的话遭到红方的先手，这里反而平车，目的很明确，平车中路既捉炮又捉马。显然这个马不能跳开中路一将军的话就把这个炮给抽掉了。那么现在很明显的几个走法，比如说现在上马的话感觉很不错实际上黑方依然是平车中路，大家就会发现这个炮的位置就显得很尴尬。你现在炮不能进，两边走的话还没什么位置。比如说炮5平6的话，那这里冲卒既吃着兵，同时马也踩着炮，显然是不太理想。好，那么我们返回来，在这里接下来我们就围绕着几个变化为大家充分讲解。那么现在要防止黑方平车中路，这里卡住捉双的话，要么是炮8平5，要么我们在这里选择进兵。当然还有一个官方的正招就是进炮，炮8进2，这里把这个车打走。本局我们先看常规的2个不好的走法。首先我们看它第一个策略就是防，第二个策略就是挡。首先我们看炮8平5，那这里车8平5是走不到了，但是此时黑方有一个车1平4，这步棋既防止红方马5进6走到这一步棋，同时也接下来准备进车抓马。接下来红方势必要走马8进7，此时黑方进车。好了，这里非常的明确，这个马将来势必还有可能要退回来。首先我们可以看一下，黑方很明显的一步棋就是直接进炮，这里打着马。现在你这个马前去无门，后退的话，这里很明显借助7路炮然后冲卒的话，能够很容易打通你的3路线，反而黑方取得了反先的优势。这个变化显然黑方比较占优，红方走的稍微不妥。既然前面2个走法红方不占任何便宜，
那么我们继续看红方第3个走法，采取一个兵3进1，这步棋看起来很不错啊，既引诱你进卒吃，同时这个兵呢挡住黑方这个车。比如说你进卒吃掉的话，此时他直接马5进6，既威胁黑方的3路马，同时形成车马炮，中路有一定的攻势，将来炮8平5的话，能够迅速加强火力。那么在这里黑方其实有更好的反击手段，直接进车抓马。这个马该如何抉择呢？首先第一个依然是故技重施，马5进6采取进攻，而且逃开。第二个是马8进7形成防守，我们分别来看。比如说上马的话，感觉这里踩着马，实际上黑方将计就计，先来一个顿挫，平车抓马。你直接踩掉的话，那么好了，调转枪头，这里一将军的话，无论你称是飞象还是平炮的话，此时退车吃掉炮，吃完之后，将来既有车1平3捉马的先手，同时在这里还有一定的3路线进行反击。你现在还不敢吃啊，如果说进兵吃的话，平车杀过来，将来车1闪开的话，这个炮啊始终对底象啊有一定的窥视。反而啊，黑方在这里虽说是先丢掉一个子，将来在这里捉的话，即便是你平车把这个卒吃掉，然后看住这个7路马的话，那么在这里啊，黑方的子力也是比较活通，同时黑方对红方来了一个反牵制，红方不占任何便宜。我们回到这个局面，那现在逃马的话不成立，我们选择马8进7，这个走法感觉非常的顽强啊！我现在这个形成连环马之势，这里你冲的话，我可吃也可以不吃，反而可以直接进攻。那么走到这里之后呢，接下来黑方采取进卒吃掉，红方还不敢上马踩卒，因为直接进炮就打过来了。同时在这里可以上马，既踩着车，同时炮又打着马。那么接下来红方又该如何走呢？这里又有2个变化，其中呢有一个变化棋局上面并没有演绎到，我们稍作分析。比如说直接进炮，我这里就先不跳马，进炮打车，实际上这个走法并不太好。黑方一退车，那么接下来这里抓着炮啊，这个炮如果说离开中路的话，显然黑方可以说来一个大解放，只好选择炮5退1。此时黑方在这里有一个非常好的精妙手段，可以说神之一手，卒7平6。这步棋就很明确，卒吃着炮，你要不要退车吃卒呢？主要黑方有一步棋进炮打底象，那这样的话一旦突破底象势必和车汇合，能够形成一定的车炮威胁，同时配合后方这个马可以形成车马炮3子的连攻之势。显然这个走法看起来很不错，实际上是一个漏招。好，我们返回来，我们继续看红方第2个走法，直接选择上马，这样看起来也很不错啊。你再次平车抓的话，我直接给你吃掉。实际上这个走法黑方在这里可以采取一个后手反弹的走法，直接先不管你，马7进8，这里踩着车，同时炮打底象，那势必比较好的走法防守的话，就只能采取一个车4平3。此时黑方迅速上马，这里踩着车，这里吃着马，红方也是只好选择进车吃掉炮。那么好了，棋友们在这里大家可以看看接下来你会怎么走呢？上马踩炮当然呢也是可以，但是这里大家如果说再细心一点的话，接下来大家会发现这里还有更好的招法。可以说我们在下象棋的时候，很多时候不一定要贪吃对方的子力，同时必要的时候弃子抢夺攻势是我们首选的策略。那么这时候就有一个马6进4，可以说非常的精妙，而且也非常的凶狠。前踩炮后踩炮，同时最为重要的上马卧槽的话将军，那这里还抽车。同时在这里说明一下，这里一旦卧槽将军的话，配合这个车的话，这里是有杀棋的。那红方现在即便是丢掉车的话，丢掉子的话，也只能选择车9进1来进行一个防守。这时候回马金枪踩掉中炮。那么好了，
这里一踩的话，拔掉红方的中炮之后呢，可以说黑方老家阵营的子力啊，相当于来了一个大解放，解脱了很多的压力。那这里不是红方有一步上马吃马吗？看起来不错啊。实际上这样一走的话，黑方在这里平车抓马，这个马将前去无路。如果说马回窝心的话，一旦马五进四，可以说立刻能形成速杀。那么在这里他怎么办呢？只好选择平车守住，这个马和车被牵制住，此时再车一平三抓马，这个马怎么办？要不要退回去？如果说踩掉士的话，直接给你吃掉。马七退五，接下来红方再来一个顿挫，退炮打车。现在这个车很明显他没有什么好的位置可去，此时仅此一步，退一步。好了，再次退炮打马。这里大家就很明显能够发现，红方这个马前面走不到，也只能退回来。那这里的话，直接这个马会丢掉。将来走到这里之后呢，黑方还有一个比较顽强的手段，就是马五进四。这里一踩车的话，就很明显红方会丢子。黑方这个反弹力啊，可以说非常的强。好了，棋友们，今天的这一个急进中兵的棋局实战中，你是否会出现这个局面呢？欢迎大家在评论区探讨交流，也请大家帮忙点点赞，强烈支持一下，非常感谢棋友们。